家好，我是加拿大华人张志刚。去年去世的袁隆平先生是我最敬仰的中国科学家。他不是共产党员，但他生前曾经几次被邀请参加中国共产党的全国代表大会。我想请中新社问答二十大栏目帮我解答，为什么他不是共产党员也能参加党的代表大会。张志刚先生您好，谢谢您的提问。为了解答您的问题，我们今天专程来到了全国政协礼堂。让时间回到1956年，中共八大在全国政协礼堂召开，当时正值新中国成立初期，中国共产党领导的多党合作和政治协商制度确立不久，中共八大第一次邀请民主党派和无党派人士列席党代会，中共十二大、十三大再次邀请党外人士列席，此后邀请党外人士列席党代会形成惯例。那么谁能列席大会，邀请多少人，这一事项是由每次党代会的大会主席团第一次会议通过的。以十九大为例，2017年10月17日，中国共产党第十九次全国代表大会主席团举行第一次会议，会议通过了列席和来宾事项。作为来宾列席大会开幕会和闭幕会的有现任和曾任全国人大常委会副委员长、全国政协副主席的党外人士，在京各民主党派中央、全国工商联副主席、无党派代表人士、宗教界代表人士，在京全国人大、全国政协常委中的民主党派、无党派和民族宗教界人士，共149人。盘点历次受邀列席的党外人士，除了袁隆平先生，我们还能看到许多熟悉的名字，比如阿沛、阿旺晋美、费孝通、霍英东等知名人士，都曾作为来宾列席党代会开幕会和闭幕会。通常列席会议人员在会上有发言权，但没有选举权和表决权。仔细观察最近几次党代会，我们还会发现，除了邀请党外人士列席，在党代会前中共中央都会召开党外人士座谈会，就党代会报告征求他们的意见。这些制度设计体现了中国共产党海纳百川的宽广胸襟，同时也是出于执政党治国理政的需要，以保证决策更科学，更能体现社会各方面的形势和要求，最大限度激发调动党内外积极性，最大限度汇聚集纳各方智慧。